基于什么样子的原因？我想安全是台湾高铁最重要的工作，所以安全是我们所有公司同仁的工作的核心。那公司一直以来呢，都愿意投入更多的资源，来把这个工作的环境跟乘车环境做到更安全、更好。所以我们在1年半以前要准备这个新的保全合约的时候，公司就成立了一个专案小组，那收集了各国的资料，来评估我们究竟还有哪一些保全工作需要来强化。所以呢，从人员的素质、勤务的内容到装备我们都去做过相关的评估，那才来完成了这一次的新的保全合约内容。今天我们看到的这2位所谓的精英保全，那主要是在我们车上来服务旅客的这个保全同仁。那他们会不定时机动的在我们车上来协助，那做巡逻，甚至于呢协助我们的列车长列车组员来排解一些旅客的状况。危急时刻 SOP， 那我们遇到状况时，那列车长会通知我紧急状况，那我会听从这个列车长的一个指示，那去保护所有的旅客以及列车长服勤员的一个安全任务。我们在任职前有接受这个擒拿术的训练，以及爆裂物的识别认知，还有这个高铁的一个安全训练，这包含了各项设施及车厢内的一个介绍说明及紧急状况的一个应变处置作为。配合防疫，所以车上禁止饮食哦。哦，好的，谢谢。我把它收起来。好的，麻烦配合一下，然后口罩记得要戴好哦。口罩是吗？好。是的。谢谢，谢谢。不会，谢谢你的配合。